我们先画几组叶子。这张我们把叶子画大一点啊，先画叶，然后等一下再去画花。这个叶子比较多。先大大小小来一点啊。很大这个叶子，我们先画叶，再去画花。我们通过这个图片的参考启发，画的时候其实我只是看了一眼这个图片啊，但是我不会去抄，我不会去抄那个图片的样子，我是得到启发以后借题发挥。我们在看图写生，就和穷穷吉祥作诗一样啊，有感而发。他不在这个环境，就想不到这个这种变化，就是因为在这种环境里面，我们可以呃把我们的想象力、创造力加进来啊。如果不是看图片，我也不知道这里可以画这么多叶子。但是我们注意到的关系是不变的这些组合大小、画面分数的1、2、3，我们会去画的时候，我们会去不断的按照这种思路去往下延伸。就像唐笑林老师说的，哎，学了几天懂数数了啊，懂数1、2、3。唐笑林老师他教学就是首先要懂数数，边线的1、2、3分组的1、2、3，颜色的浓淡的1、2、3，空白的大小1、2、3，都是在数数。在以前我画画的时候，我觉得去数一下，我觉得就没意思了就没必要吧。后面我学着学着，我觉得还是有必要你能自己能够把它数出来，证明你的思路很清晰，画的时候会就是很有思路这种我觉得是可以的。如果自己都分不清1、2、3，那别人更加分不清1、2、3了。当然，这个是不是说一定要那样做
但是我们要有意无意的去有这个思路。就像我们画线描，我们要注意的是疏密聚散，取直方圆。那么我们画写意，那就要注意，除了疏密聚散，还要注意浓淡干湿，这个是画面的规律。如果一张画没有浓淡干湿，它是不成立的。不管你画的颜色有多淡啊，淡的里面它也有干的，淡的里面它也有比较重的，所以这些关系它是绘画里面的一种节奏。哪怕我们画的时候把它忘了，但是我们画的时候要有这个意识。如果没有这些意识，就是不管了啊，不管3721，怎么画怎么好，那不行。你自己画的舒服，但是别人看的，有问题，对吧？又要自己画的又舒服，别人看了又佩服，这些关系又有，那它才成立。线描讲究的是取直方圆，疏密聚散。色彩里面讲究的是冷暖宣灰，国画里面讲的是浓淡干湿，它们都要有它们这个特点，但是疏密聚散都有不管是色彩还是线描还是写意都有。好，那么我们画了几片叶子，现在我们画花或者画枝干把这里画了很多。我们先画几个枝干。有长的，有短的，直的、曲的，都是按规律来画。然后我们旁边去增加花的时候，就要分组我们要看一下右边，我们要看一下这一张，还要看一下旁边这2张。那么这一张的花，我们要画在什么位置？我们要4张加在一起看。这一张是右边这一张是架的比较下这一张我们可以让它上一点。现在只是先铺一个大概还没有到最后。最后我们再去调整，调整的时候就会把它再转化那么这个多的，我们可以把这一串这个地方特别多，这样它和右边这张会连成一个大组所以我们画套画的时候就要把左右4条屏，把4张都当成1张来看，我们就把这里画的比较多。
这样枝干到后面我们再去怎么去增加再说了啊，现在只是画出一个大概，后面就可以去补充啊。把这里画的比较多啊，这里它就会形成一大组啊。我坠下来这一大组，这个地方我是故意画的比较多的，而且我要和右边这一组形成一个团块，所以我画这边这一组，我还考虑到右边这一张，我还考虑到前面出现的3张啊，都要让它们有一点不同，而且它们又可以拆开来看，又可以结合起来看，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眼睛看宽一点啊，不要只看我们画的地方，要看我们已经画的地方，还有没有画的地方，全部加在一起看，这样我们的眼睛才看得宽。所以特别初学的只看到自己画的那一组，没有去观察旁边已经出现的或者还没有出现的你不去管它，那你画到后面肯定会失败。因为我每一组出现，我都会跟前面的有一个对比，有一个观察。那么从一开始到结束，整个过程我都是这样去观察，那么它就会成立啊。哪怕出现问题，它也是小问题。而且我们在画的时候，也在不断的出现问题的过程中去进行的。不是说我们把构图构好了，我们画的时候就不会出问题，那不一定因为你画的颜色可能浓了，可能淡了或者你画的这一组可能大了，可能小了，各种情况都会出现。但是就是因为出现这种不同的情况，它才能让我们有意外收获我们本来想不到的效果。刚好是画错的那个地方出现了这个效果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就是一直保持一种思路，一种思维。就像我们现在是在直播画，如果不在直播的时候画，其实我们画的时候会很静一直在自己的那种思维里面往前延伸。而且会忘记时间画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会忘记时间，怎么又到几点了？怎么又天黑了？这种情况经常会出现，因为很专注因为已经进入状态，所以不画画的人会觉得很奇怪，觉得画画的人很奇怪画着画着怎么会忘了吃饭？有那么重要吗？是吧？有那么专注吗？其实有时候就是忘了因为已经进入状态。如果没有进入状态那不一样，怎么还没有到吃饭时间怎么还这么久才半个小时？所以这个是不同的状态，它会有不同的效果也是不同的时候也会出现不同的作品。如果真的进入状态了，那种作品会很好；如果没有进入状态的话，出来的作品也是很牵强所以好作品不是时时有，有时候出现了好作品，自己也不舍得出，也不舍得出售，也是这个原因。不是说画画的人有多那个
其实有时候确实，付出的心血，不画画人不知道的啊，你不就是5两笔吗？也就是半小时嘛，卖那么贵啊。但是很多人不知道，这半小时我们经历了多少几十个小时的积累，才能得到那半小时，而且那半小时还不一定后面还有啊，所以这个画画人其实都是比较辛苦的啊，讲好像又是在诉苦一样，哈哈。然后我们先把它串起来。藤黄加胭脂来点啊。我现在画的这4条都是按图片画的，但是我按图片画的只画了这么一小组，剩下的就要自己去经营了。所以大家在看图片写生的时候也是一样，先按图片画出这几组，启发画出这几组摆放，然后剩下的这个画面就自己去经营，自己去增加啊。好，那么我们现在从这一张开始，从第一张开始，那么这一张它给我们的状态是比较直的，比较直的这个构图的感觉啊。那么我们就画的时候就可以把它按照它的势让它一直直下来或者是把枝干往下画或者枝干从这边画，或者把花往下坠都可以。这个我们画的时候就要按照这种感觉，按照这种势不断的去加强它比如说这一张我们可以把它变成非常直的，也有一种方法就是它很直，我们突然间来一个横的，它也是一种反差。但是如果你确定了用什么方式去表现，那就一定要肯定。那么在画之前要有一个设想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思路。比如说这一个直接从上往下坠，我们可以从这里穿一只横的过来，然后从这一只横的又坠一只下来这种它也是比较强烈的一种对比它也会很好看我们也可以
先不管其他的，先把这一张立起来也可以。如果我们4条屏，比如说我们这4张在一起画，如果我们这张有可能画长了或者画短了，我们可以要重新挪动摆放啊，这些都可以，各种玩法都行。最关键是最后完成。好，那么这一张我们就，它是这样竖下来，我们可以从这里斜一个大字过来，然后从这里坠一只很长的下来，这样它会形成一个，本来它是先出现的，这一只是先出现的，它不一定就是主要的，我们可以把它横一个长的，我们把这个横一个大支，斜一个很长下来。那么它就会形成3线，这是一个破线，这现在本来是一大的，如果我们出一个比它长的，它就会形成一个破线比如说我们从这里出一个大支我们从这里出一个大支，这个大支就会穿过它，它就会把这一支形成一个破。所以它们这些主辅破的关系会一直在变长线会变短线，因为我们后面出现的比它还要长，所以这些它会一直在变。再让它出现一些腾的状态，然后把这个腾的状态比如说从这里又接一支下来，这样它就会出现一个更长的，比它还要长。这个构图我也不知道后面会出现什么情况，但是我画的时候我是按照我这个思路，我这一支会比它还长。这样它就会形成一个破线，这变成一个主线然后下面我们再去增加花。所以这些变化是随机应变的看情况出现的。当然，这个过程也会出问题但是我们不要因为怕出现问题而左右了我们的想象力，我们的奇思妙想，大胆的去画，哪怕我们画的这个4条屏有1、2条是一样的或者是不搭配的，大不了再加一张纸所以画画胆子一定要大。就是你不要去怕失败，首先你就想到失败了，那还怕什么？它也就一张纸嘛。这样它就会出现一个长短对比，很明显的一个对比这件对比在我们绘画的时候就会经常用到的关系长短关系、胖瘦关系、浓淡关系、疏密关系，这些关系谁都懂，问题是怎么去用。
问题是画到作品上面怎么去经营？大小啊，上面的多，下面的少，上面的短，下面的长，啊，这些都是对比。然后把它接起来。然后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再去增加点叶子啊。那么这些叶子就要跟上面的形成对比。上面的叶子都是铺开的啊，这些叶子都是展开的。那么下面我们的叶子就要和上面形成一个对比。下面我们就不要长那么方向那么多，你让它统一啊。叶子往上长，然后又往下，这种生命力的状态。下面我们尽量让它短一点，刚长出来的叶子。这样它和上面又形成大和小的关系。一张画我们先把它这种大关系定下来以后，有一个短的，一个长的，一个破的啊，然后上面可能还会增加一些配衬啊，比如说像这些地方我们可能还会长一个小紫藤啊，这些都是辅助增加。先把大关系画出来，小的我们到后面再去增加。
因为我们是画4张画一个套画，是接在一起的，所以我们画的时候，不一定一开始就把它画的有多完整啊，要留有余地，有可能不加它就够了，有可能某一组我加了很多，它们是要加在一起看的。我们先列出大组啊，主谱破长短疏密这些关系成立以后，其他的小东西、小花、小叶都属于点缀，可有可无，哪怕不画这张画，它也照样成立了，因为它的关系已经有了。就像我们在学画的时候，我们老师跟我们说的，就是厉害的画家就是就是说以古人很厉害的那些古人大师，他们每一张画随便裁一个角落都是完整的作品，而且他们画的时候可以随时停，都是完整的作品。它可以不断增加，它可以随时停。这个都是前人给我们的这种启发啊。我们说的减一笔不可啊，增加多少笔都可以，这才厉害。我不是说我说古人。少一笔不成画，多几笔也可以。这张是横的，这张我们就要让它斜的下来，又有这个竖的势，但是又有一点点区别啊，找出这种状态出来。这张一直往下坠，这张我们就让它先长出来然后长上去，再往下坠。这样它就会两张会有一种反差也有一种对比这样它就会和左边有一个对比。这个也是往下，但是先往上再往下这种一套在一起，要全部都要考虑在这个变化里面。这边我们可以画一个比较长的枝，这样穿上去。但是我们穿的时候不要直接穿到底，要留有一点余地后面我们还可以增加花，或者增加藤，或者增加花增加叶，什么都可以。首先把大的框架先画出来，画的这个藤不要在画面的正中间1/3的地方。这样长一支上去比较大的一个大藤，把4张画面撑起来，所以它需要一个分量。让它比较很大，撑上去再说。我们现在都是画大框架。
啊，这些地方可以留着。啊，首先一个大框架就把它撑起来了，这里我们可以斜过来。这样都是有感而发啊，就是没有经过太多的思考，就是一瞬间的感觉就把它画出来了。但是我会注意到它们的关系，因为4张我会注意到它们的高低、它们的长短啊、它们的位置，还有这些藤的状态啊。先把大框架先立，剩下的就是一些细节。剩下的是一些补充配衬啊。比如说我穿的这一支，我就会找到这一串花的1/3的地方，我不会在中间出，我会在1/3的地方出。这个出枝的时候，我会去想这些问题啊，哪怕画的不好，我们画的时候也会有这个思路，然后一边画会一边根据出现的情况出现的这种状态去补充、去完成、去改善这个大的框架又出来了。刚开始铺大的框架，很关键，也很重要，也很快。但是到后面我们去整理的时候，就会需要很多的时间、精力去补充像这些枝干，我们会增加嫩叶或者这些地方增加小的花瓣，都需要。好，我们又过来一张，现在是最后一张了啊。那么中间这一张是正，右边这一张我们就我们拉开远距离一起看左边这一张已经坠下来，这张是从下往上，这是直接撑上去。这一张我觉得就直接让它横着就可以了，但是不能和这一张重复，这一张已经从这里出枝横的，这一张我们不能在这里出枝我们得想一想，从哪里出枝更好。在自己画的时候要很迅速的用2、3种方式2、3种不同的构图来经营这张画没有大枝干，右边这张我们可以考虑画一个淡一点的大枝干，从这里斜下来用墨可以淡一点，先立大的框架。我们可以从这里穿一个很大的枝干下来，但是也不能出在中间出在下面的这个边线，因为左边这张已经在下面了，这张我们就要出在边线比如说我们从这里出一个比较干枯的颜色墨色也比较淡，我们先立一个大枝干这个枝干比较大。确定了以后，下笔要狠一点下笔要淡，枝要大。
啊，这个大枝干也是去把画面从旁边斜过来撑一下啊。这个墨色比较淡，相对这一支它是比较淡的啊。这个我们直接可以穿到画外去。啊，这样它就会形成一个，这个紫藤和这个大树干会缠绕在一起的状态啊，这种感觉，啊，画的时候也是比较放松，而且比较肯定，确定以后就要肯定啊，这样几个大势就出来了。好，中间这一张是从下面出枝长上去，旁边我们画了一个大枝干啊，然后左边是两只是横过来的，好像连，好像又不连。到后面我们可以，明天晚上我们可以去增加，看一下什么地方点缀，什么地方增加花，什么地方增加叶，什么地方还可以加一个什么东西啊？现在我们把大框架已经立下来了，剩下的就是下一段我们把它接起来。